18号台风泰利的海上台风警报。今天早上8点钟，它的位置已经移到了台北的正东方，大约510公里海面上。目前它的7级暴风半径有200公里，它是属于中度台风。我们预测未来呢，它会先向西北的方向移到台湾东北方的海面上。那在明天白天开始呢，它移动方向会再转为偏北，逐渐远离台湾地区。虽然目前泰利台风它未符合陆上警报发布的条件，这一报我们还是以海上台风警报为主。不过有几个地方还是要提醒大家特别注意的。今天傍晚，暴风圈就会触及到台湾东北的近海。那晚上到明天白天这样过程当中，暴风圈就会影响并通过北部跟东北部海面。所以今天晚上开始，一直到明天白天，是台风相对离台湾比较近的地方。所以台湾地区呢，在今天晚上之后到明天，北台湾地区都会比较大的风浪。数值模拟呢，预测呢，在北台湾地区东北角地区会有4米以上的浪高。提醒大家今天晚上到明天之间要特别注意。那至于在我们的天气的部分呢，我们由定量降水预报每6小时1张的降雨的分布情况来跟大家说明。在今天的上午这段时间呢，其实主要下雨就是台风外围云系带来北台湾的一些降雨。到了今天下午的时候，可以看到北台湾地区随台风的靠近，降雨的情况会越来越明显。那其他地方午后可能也有一些下雨的状况。到了今天晚上到明天，我们可以看到台风正好在通过台湾东北的近海，所以在它的外围环流影响之下呢，在北部地区降雨还是持续比较明显这种情形。提醒大家，虽然气象局只发布海上台风警报，不过今天晚上到明天这段时间是台风相对影响台湾比较明显的时候，提醒大家要特别注意防范。以上是最新的台风动态说明。